今年热天的时，因为风台是一个接一个，造成菜市计价起。伫台北市的高丽菜菜市啊计价上贵的时，每大斤160块，引起真侪农民买啊抢种。对9月份开始，根据农粮署监测，种的量已经到红灯。11月中是搁较食力，已经红过头，即马红甲变桥仔色的。农粮署就呼吁讲，农民就要斟酌种的风险。伫今年8月9月，风台大水后了后，关山高丽菜受损，产量供应无够，高丽菜价钱一直真悬，也吸不少农民抢种。抢都大家看到时候就会艰苦呢。嘿，抢种的时候，甲像顶下安尼，旧年安尼无人要迄落呢。9月了后，高丽菜栽出货量增加，达到境界达的红顶，正接近超种600万丛以上的桥仔色地区，农粮署2摆发出警示，爱农民唔通抢种。已经将近是在红灯的警戒线了哈，那就是已经快达到有100万的这样一个数量。那我们都会把这个信息然后散播给我们的农民朋友知道啊，因为未来可能在种植的时候要去做参考。为9月以来，20天一旬的监测显示，7摆红灯了后，上新出来11月中旬，高丽菜栽卖数字已经有711.5万丛，呈现起步，甚至比顶一旬佫增加130多万丛。原本每一粒100块的高丽菜已经剩50块，甚至50块有通走。农粮署呼吁农民爱马上调整生产规划，分批检证或者是转做，才袂产销失衡，继续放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